在猫眼中，宠物医院有多奇葩？想象一下，有一天你发情了，特别想找对象，对着窗台深情呼唤爱情，结果你家那只大猫暗戳戳的等了一周，把你带到一个陌生的地方，本以为是带你去相亲，结果介绍的那只穿蓝大褂的大猫太没素质了，上来就给你一针，还没反应过来就睡着了，等醒来一看，只有悔恨的泪水。从此帅哥变姐妹，猛男变太监。对猫来说，我就发个情，叫了几声，就把我蛋蛋搞没了，这是搁谁受得了？猫咪并不知道这就是绝育，它只知道自己被莫名其妙的扎了一针，莫名其妙的肚子痛，莫名其妙的变娘，莫名其妙的容易长胖。